统蔡英文亲自坐镇，神情严肃听取工作汇报，但没想到有人好大的胆子，居然在一旁呼呼大睡。这名卫福部官员用右手撑着头，睡到嘴巴都打开了，简报洋洋洒洒讲了17分钟。听到关键字报告完毕，才瞬间醒了过来。还有，旁边这一位靠着椅背的交通部官员也睡得好香甜，完全不甩台上一排长官。那么同时，我也要请中央灾害应变中心跟地方政府以及第一线的防救灾人员保持高度的沟通与联络，有效的协调资源，尽全力把灾害降到最小。面对今年第一个侵袭台湾的台风，总统喊话全力以赴。行政院长林全在旁仔细聆听，还不时转头瞧瞧。虽然两人没有说太多话，但在内阁异动消息频传之际，总统陪在身边，也给了林全内阁一剂强心针。三立新闻黄新成、黄大凤、叶婷台北采访报道。